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大家好，我是依安。俗话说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大多数的人一生都要为了钱而奔波，都想变成有钱人，因为有了钱就可以过上富裕的生活，不用为生活的压力而苦恼，有了钱就能去任何想去的地方，感悟不同地方的人文情怀，有了钱人生之路就被拓宽，人生会有更多的选择。然而金钱就是一把双刃剑，它也有魔鬼的一面。有的人在追求金钱的道路上迷失自我，他们被金钱所诱惑，选择铤而走险，去做一些道德沦丧、触犯法律的事情，最后导致家破人亡，遭人唾弃，锒铛入狱。而有的人能正确对待金钱的欲望，他们凭着自己的能力来赚钱，不走歪门邪道，虽然他们挣得不多，可是他们的每一天都是开心而充实的。在这个社会上，大多数的人都是为了利而拼搏着，不同的人有着不同的挣钱方式，而不同的挣钱态度就体现出了不同的人生态度。可见，不同的心态可以带来不同的人生走向。一个人对钱的态度决定了他的人生高度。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这天底下的所有人都为了利益而来，同时也为了利益而往，每个人都深陷于名利二字当中。这所谓的钱财名利真的有那么重要吗？有些人觉得钱财名利都是身外之物，我们又何必过分执着呢？反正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差不多就行了。有些人觉得钱财名利是自己一生的追求，没钱没势，又怎么可能过上衣食无忧的生活呢？人还是有点钱比较好。不同的人对于钱财名利其实有着不同的看法，当然我们不能说谁对，也不能说谁错，反正各有各的道理。想起这么一句话，金钱就是天使和恶魔的结合体，你有着什么样的态度，那它就会带给你什么样的结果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很难端正对于钱财的态度，唯有到了中年才会彻底明白，我们对钱财什么态度，将决定我们的命会走到哪一步。人到中年，不要自己骗自己了。在我们出生之前，我们不需要钱财，在我们归去的那一刻，我们一毛钱都带不走，唯一对我们有影响的就是我们活着的那几十年。在人生苦旅当中，每个人都活得特别痛苦，每个人都肩负着巨大的压力，可能够缓解压力的不仅仅是阿 Q 精神，还有我们兜里面的钱财。钱财就像是守护神一般，庇护我们一辈子。除了无法战胜死神，其实它可以解决生活中 99% 的难题，也能让我们活得安稳。有句话说得很现实，有钱男子汉，无钱汉子难。有钱有势的时候，那你是了不起的男子汉，走路带风，做人自信，事业也不会差到哪里去。而没钱没势的时候，哪怕是英雄，也只能落魄不堪。我们都在自己骗自己，觉得钱财不重要。说实话，能够拥有一笔存款，总是要比没有存款强。比如说，自己或者家人患上了疾病，需要住院治疗，在你看来，到底是医生救了我们一命呢，还是钱财救了我们一命呢？说得现实一点，就是钱财救了我们的命。你有钱财，那你就能找到更好的医生，享受到更好的医疗资源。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当然有钱也能让人推磨，
这很现实。人到中年，不要在钱财问题上走极端。上文说过，钱财特别重要，基本可以帮我们解决 99% 的生活难题。如此，我们该对钱财保持什么样的态度呢？首先，我们要明白钱财的宝贵之处。其次，我们不能在钱财问题上走极端，而应该保持君子爱财、取之有道的原则。有些人知道钱财特别重要，就选择不择手段去赚钱，从而扰乱了市场规则，损人利己。这样做那是没有好下场的，只会让人被欲望所吞噬。现实就是如此，很多人会被金钱所迷惑，特别是在巨额的利润面前，直接就不能明辨是非了。他们明知道那样的行为是犯法的，但是还是选择去冒险。社会上有很多人选择走私、贩毒、贩卖人口、捕杀野生动物等黑色产业链去挣钱，妄想着凭此大捞一笔。这样的行为最后肯定会受到法律的制裁，给自己落得个悲惨的下场。这种为了自己一时的贪欲而毁掉自己一辈子的做法，实在是糊涂至极，也是不可取的。希望大家能够引以为戒，不要以身犯险。在生活中，为了挣钱而不择手段的人是冷血无情的，他们没有同情心，不会去考虑别人的感受，他们唯利是图，任何道德情感在他们面前不过是阻碍发财的石子。他们被钱财迷了眼，看不清对错，认为社会是黑暗，才会选择走黑暗的道路，他们一辈子也不会真正的快乐。这样的人对待自己的人生是极其不负责任的，遇到了要及时远离。有些人知道钱财特别重要，但他们可以控制内心的欲望，选择通过正当的渠道去赚钱，这会让他们兜里面的每一分钱都来得干净，也让他们活得安心。在赚钱的同时，我们还要有这么一个觉悟，尽量不要用命换钱。与钱财相比，其实还是命比较重要。一旦我们失去了健康，那我们就算再有钱，再有医疗资源，也无法改变油尽灯枯的现实。现代人要么想不择手段一夜暴富，要么用命换钱，这都是不恰当的做法。特别是中年人，就不要过分透支寿命了，否则自己会在未来的某一刻付出更大的代价。你对钱财的态度决定了你的命数。有的人花钱十分吝啬，一分钱要掰成两半花，钱能省则省，不能省就变着法子省，如此就把生活过得十分窘迫。这样的人在生活中特别的自私自利，气量和格局都很小，很少人愿意与他们亲近，所以他们几乎没有朋友，自然成不了什么大事。而有的人花钱大方慷慨，尤其在自己好朋友亲人的身上，不是他们有很多的钱，而是因为他们重视这份感情，希望通过自己的花费给到朋友或亲人温暖与爱意。这样的人在生活中朋友就很多，而且大家都是真心的朋友，出了事情别人都会愿意帮助他们。他们在社会上做事路子广，人缘好，贵人多，自然容易做好事情。谈到这里，我们应该会明白，对待钱财就该适可而止，它很重要，我们不能自己骗自己，但我们又不能被它所迷惑，陷入到万劫不复的境地当中。见到过很多的中年人，为了钱财而透支健康，直接猝死了，或者在49岁之前就离开了，让家庭直接就崩溃了。最惨的莫过于为了一点小钱而让健康出现问题的中年人，
掏空了家底去治病，赚到的钱还不够给一次医药费，这不就是普通人的悲哀吗？一方面我们会觉得赚得不够，一方面我们过分透支就会影响身体。综合这两点，我们就能得出一个真相：该赚钱的时候要赚钱，该休息的时候要休息。躺平不赚钱，那是要不得的行为。为了赚钱而让自己的灵魂麻木，让自己的身体出现疾病，那更是没必要的做法。一切差不多就可以了。我们不需要大富大贵，也不需要家世显赫，只需要钱财够用就好。凡所利益，一切钱财适可而止，方为正道。总结，总之，挣钱和花钱可以看出一个人的人生态度，也是检验人品的试金石。在金钱面前，格局小的人会成为金钱的奴隶，机关算尽之后可能会丢失性命，而格局大的人知道钱乃身外之物，不会为了金钱而活。只有树立正确的金钱观，看待钱财静心平淡，让自己内心平和，才不被金钱牵着走，才能活得自由洒脱，人才会感到幸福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，期待与你的互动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